哎呀，昨天哥们儿终于睡个好觉了，我俩分这个2个房睡的。I say yesterday I have a good sleep. Not your problem, it's my problem. 我说不是你的问题，是我的错，我这睡眠太浅了，真睡不着，分居了，可能是跟这个思想压力有关系吧。原来的话，跟这个年龄也有关系。原来的话，我在这个青旅都不是那个床位的嘛，随便睡。也说这个别人打呼噜、说梦话呀、叮叮咣咣，我也能睡着，主要是便宜嘛，那时候也能睡着。但是现在的话，有点声音我就睡不着觉。这个心里面想的事儿太多，压力有点大。再一个，估计跟年龄有关系。一哥呢？一哥分居了，吃饭呢，他吃那边，我吃这边。待多久？待个10天8天的嘛。戴个耳塞，再一个戴耳塞疼。说他不仅这个打呼噜，他说梦话吓人。他一整就嗷的，给我直接吓醒了就。他光这个打呼噜吧还能接受，他是一个平稳的状态，这么起伏的。我俩现在分房睡了，睡不了一起了，睡在这个一个房间。他在那边打呼噜，我这边根本就睡不着。再一个，他受不了这空调。他没怎么吹过空调，第一天给他吹感冒了，睡得不服，有点难受。然后我不吹空调吧，我也睡不着，还热，没招了，分房了。哎呀，一个在旁边炫居呢，炫菜呢，炫饭呢。我是第一次来深圳啊，没想到深圳发展这么好，一出门能扫码叫这个直升机。一哥呢，一哥在旁边呢，一会儿跟大家聊。我跟一哥在外面吃饭呢。I'm so busy 他说他太忙了，啥时候更新？慢慢来，慢慢剪，慢慢剪。没看我嗓子也哑了吗？我们现在在外面饭店吃饭，这会儿你们肯定找不着我在哪儿了。我说外面什么也看不见，是不是？把窗户遮住吧，还是不？没事儿，这么高楼，谁能跑这下面这个都啊？找不着，放心吧。而且大家现在都特别好，我俩这2天在外面转啊，特别这个感觉到自由了，因为就是大家有的人离得很远去找我俩，或者跟我们俩打招呼，我们回一家，然后或者这个跟我们悄悄说，哎，能拍张照吗？然后这个跟你们聊天啥，我说可以，没问题，都特别友好，特别有素质。完了，我们这2天在深圳碰着好多，就昨天有一次，昨天那哥们儿太热情了，我俩在这个马路那儿等着。完了，那小子呼跑过来了，在我旁边，嗷一嗓子，吓我一跳。我跟一哥吓一激灵，一转过来，我那心脏病差点吓出来了。呼哧说照相。我说行，照相行，你别吓我，我现在我的心脏砰砰直跳，受不了。我说照相行，你别吓我。哎，给我吓抽了。那哥们儿也是挺逗的。哎，深圳这边还有什么玩的？大家推荐吗？我要预约一个那个灯光秀来着，那个灯光秀好像得只有周6出天才能预约。但是我这第一次来深圳，哇，这个确实是未来之城了，太漂亮了。一哥呢？一哥在那炫呢，炫饭呢。你看，一哥在那炫呢。一哥在那吃饭呢。来坐，跟大家聊会儿天。Hello everybody 大家好。晚上好啊，各位。我哥俩又合体了。刚才 I'm not just lucky man. I'm lucky square. 他说他每天都很幸运。I'm so happy. Today I'm so enjoying in Shenzhen. 哎，对，第一天我带他去这个广州塔那边，就我俩去最上面那儿。其实那边景色也挺好看的，但是没有啥太大感觉，我也没啥太大感觉，他也没啥太大感觉。但是今天我俩来深圳这边，来高楼这上面，哇，他一直在那拍照，太漂亮了，说。一个外语说的好溜，啊，还行吧。大家好，是一哥。OK， 多谢程总。大家好，我是一哥。Say 大家好，我是一个。You just say the Chinese word， 我是一个。No have another. Sometimes you say 谢谢你好吗？你 hello but you very shy not to say but say
Thank you。谢谢。谢谢谢谢。How about cover？ No。吃饭。吃饭。您吃了吗？您吃了吗？您吃了吗？您吃了吗 ？Not professional。您吃了吗？您吃了吗？您吃了吗？对，就等。吃了吗？对，是 just hello， 还有一听，您吃了吗？您吃了吗？您吃了吗？吃了。您吃了吗？大家吃没吃饭？人偏不太响，还好。准备带一个玩逗小，过两天就撤退了，过两天这个回去了。主要是怎么着也得看长城啊，下一趟去哪儿不一定。准备在中国玩都有，再玩个几天差不多。天天吃正好1个月就长胖了。哎呀 ，somebody say， you need eat more because you first go to China. Don't care your fat or something. Maybe no need, brother, no need. Because almost 1 week I'm just eating everywhere, eating. 我怕1个月有太大压力。这个我说你好不容易来一次中国啊，你这个多吃点，回去你再减肥。Thank you. For appreciate me. 回去再减肥。然后这两天在这个国内的话，在中国你就多吃点。好不容易来一次，是不是啊？什么时候更新？更新就别先着急了，明后天了啊！我不给大家说确切的时间，要不然你又催更我。我俩现在玩都挺累的，反正这两天，昨天我们去吃饭，一直在合照，当然也挺好的，那些人也特别友好，然后还给我俩送了一盘小菜，敬了一个菜，敬了一个那个大白菜，就是蘸的那个料，我俩特别喜欢吃。但是没说打折什么的，有点不太够意思。还有那个刚才我说在马路上遇到我俩那个粉丝，那个小哥们大约也就18、19吧，给我俩吓一跳。Yesterday we crossed the street. It's crazy fast. Oh, this guy you remember? Yes. I'm at first time feel afraid. Oh my god. 他第一次感到害怕，他是谁？给他吓坏了，给我俩，从我俩背后过来的，嗷过来，夸跑过来的。Because 他从那边绕过来的，奔跑向我们过来的。当然提醒那哥们儿，就是有点危险，其实慢慢来，大家懂啊，就是低调调，悄不蔫的。我要没什么事儿，我俩没什么事儿，咱俩合影聊天都行，就别那个什么就行。哎呀，我不知道该怎么说啊，我就说多说少了也都不对，当然大家能理解就行。Wasabi. 不是我傻逼 ，wasabi。My favorite this food name. This food. wasabi。不是我傻逼 ，wasabi。怎么听的 ？wasabi。不是那个意思，那怎么听的？这谐音怎么那么不一样？这个芥末不就是那个英文就叫 wasabi 吗 ？wasabi， 但是他那个说的有点卷，一说就是那个不太好意思。对，wasabi 不是我傻，是 wasabi。对，芥末就是这个芥末，他吃这个芥末英文不叫wasabi吗？不是教他那个什么那个什么那个词啊，是wasabi。是瓦，他说瓦是瓦，然后他wasabi。Again? 好。It's okay? Okay. It's okay. Don't say okay. wasabi， 是吗？wasabi 就是那个芥末的英文单词，但是有时候听的他那个口音是不太对。一哥穿的还是这套衣服，换身行头，不洗了。等着下次这个去哪个城市，我俩再打扮一套。这个多板正，是不是？商务一哥。It's your clothes very handsome. Thank you, brother. It's give my brother. It's nothing. No. It's so memorable day. It's okay. How do you feel in the 深圳？我问他深圳感觉怎么样？深圳。Just say true, not fake. Just say true. 我说只说真的，不说假的。I don't know. You just imagine in night, so lighting, so lighting, nearby mountain.
dear viewers, here not see this, but I saw this view. So nice, so big mountain and so clean city, and everybody are so clearly drive and everything. 一哥说这个深圳这边就像这个花园城市一样，这个树木啊，还有山呐、特别多。它那边没有什么山，孟加拉其实是个大平原，它没有什么山。完了，很少地方有山啊，像咱们这儿这个就像花园城市一样。完了，特别高的建筑，特别高的这个摩天大楼。我也是第一次来深圳，我也没想到深圳能发展这么快，因为我俩第一天来了，都说了2个这个国家的城市。First, yesterday we arrived at Shenzhen. Yes. Train station. I say, oh, this Shenzhen like another city, another country city. Yes, Singapore. Yeah, Singapore and Abu Dhabi, right? Abu Dhabi and Yeah. Singapore. I can imagine because the people there are live good and there are need oxygen. But you told me everybody is busy, right? Yes, because if you are not busy, then not earn money. If you not earn money, then your life is null. Yeah. No need your life because you earn money, you buy a good room and good food. Yeah. It's our society. It's a no problem. Busy is no problem. 一个说深圳这边就是这个摩天大楼啊、街道啊都特别好，但是就感觉每个人都特别忙，特别忙，都在急着赶事情，就是没办法得挣钱嘛，挣钱你可以住上好点的房子，买好吃的什么的，这是哪个地方都一样。Everybody too busy, right? Yeah. But village, countryside is not busy. Not busy. Yeah. Because this side I have no office and no have factory, no have others humor station. Just there are just in morning go to field, just a little bit work and when time breakfast, then go breakfast and again go, then that's it. 他说他有时候喜欢这个还是老区，这新区的话他没啥，就感觉不一样。他那天跟我说了，说特别喜欢广州那个老区有这人烟烟火，就比如说一下去，每个人就是特别慵懒的这个打招呼啊，喝茶水啊，然后吃饭呐、拉馆这些。啊，北京我俩提前预约了这个去天安门的，要7天之前嘛，提前7天之前要预约，已经预约好了。我预约11号还是12号。西安也好玩，西安是好玩，我也特别喜欢西安。它那华山还是夜爬的，上次去的，很久没去了。它那华山还是夜爬的。